男明星都按照李准基这个标准卷起来好吗？41岁出演高中生还能毫无违和感的，恐怕很难找出第二人了。4年不吃米，6年不吃面，碳水全靠豆腐荞麦面，最常吃的是鸡肉，真正的做到了看脸奶狗，脱衣狼狗。不过普通人千万不要轻易效仿，毕竟李准基之所以这么做，除了有营养师坐镇以外，还有轻易不能丢掉饭碗的原因。他最初曾参加了 SM 的面试，结果被当场拒之门外。那时的他刚刚考大学落榜，还白吃白喝了2个月，吃光了朋友家底。自觉脸上无光的李准基赶紧来到一家餐厅工作，白天端盘子，晚上擦台球桌，夜里就睡在脏兮兮的阁楼里。有一天店里的客人非常多，李准基试图让坐在5人桌的2名客人调换一下座位，没想到被对方偷骂了一顿，还被老板甩了一耳光。뭐 XXXX 야사장불러와너무화가나는거예요막손님이랑대판싸웠어요거기서이후에뭐소란을듣고나를여신사장님이아니손님이하는데팍날라고深感委屈的李准基选择了离职，终日游走在东大门的马路边，被骗子星探当场看中。一通热聊以后，骗子将10万块的训练费给他打折成6万。然而，在看到李准基身上仅有的800块后，双方这场交易自然以失败告终。直到有一天，李准基参加了世镜博览会，看到正在有镜头拍摄，他直接冲过去给公司代表表演了一段强烈演技，让在场所有人用脚抠出了一套房。내아버지는환양년의남편이될것이오내어머니의백설같이죽이란이마에장부에도장을찍는이가내빚이라고结果自然是杳无音讯，不死心的李准基直接追进了经纪公司，才换来了第一份工作的机会。可让他没想到的是，这老板比他还穷。如果不是亲眼看到，我还不敢相信这般柔韧度竟然能在一个男演员身上发生。接下来还展示了一波看着就痛的桌子劈叉，看看李准基这云淡风轻的表情，难免会生出谁上都可以的自信，直到江湖都模仿了一番，才把众人拉回现实。而李准基之所以能掌握这个技能，还得从让他一炮走红的电影《王的男人》说起。他能出演这部电影全靠一碗米粉，当时的经纪公司已经入不敷出，很久都开不出工资。李准基饥肠辘辘地躺在公司里向社长要米粉吃，打开社长的钱包才发现这里只有20000韩元。秉承着自家艺人自己照顾的原则，连轿车都没有的社长开摩托带他去了店里吃米粉，没想到会遇到2个正在用餐的记者。从他们口中，李准基得知《王的男人》剧组正在招募阴柔向的新人主演。两位记者端详了一会儿，说：“我觉得你合适。”穷困潦倒的社长第二天就去电影公司拿了剧本回来。为了贴合孔吉的形象，李准基足不出户地研究女性的习惯性动作。但在1000比1的竞争中，这样的学习还是太肤浅了。于是他将自己多年前学习的杂技重新操练起来，最终凭倒立劈腿的动作拿下了孔吉一角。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自己走红后赚来的钱竟然一夜之间蒸发不见。谁能想到李准基客串德鲁纳酒店时的布置其实是他家里的同款布景，而造成这一场面的原因还得从经纪公司卷走他全部财产这件事说起。李准基凭《王的男人》走红时只有23岁，由于没有什么工作和理财的观念，他将自己的商业财产全部交由经纪人保管。因为他曾和经纪人一起熬过了经纪公司差点倒闭的时光，在李准基眼里，对方早就生死亲人。然而经纪人却不这么想，他表面和李准基称兄道弟，背地里将所有财产全部用于自己的吃喝玩乐，几乎一分都没剩下。起初李准基还不敢相信，以为经纪人拿钱救急很快就会还回来，直到他从对方口中听到了这句话。내가너이렇게까지만들었는데퇴직금조로이정도는못주안주려고생각을했냐라든지그리고전혀다른 상대가돼서저랑이제여러번의소송이이제오간다든지此时的李准基犹如置身冰窖，他根本没有人可以诉苦，因为经纪人在卷款潜逃之前，李准基曾患上了无理的明星病，或者说是陷入了成名后的自大期。他开始对记者盛气凌人。왜모르시냐저도이렇게
제가 일일이 말했으면 드려야 되나요? 时间一久，占据他黑粉位置的记者达到了业界余迹一半之多，他也登上了记者评选的最善变的明星第一位。连身边的朋友都看而不待见他，向他发出了绝交宣言。一时之间，李准基失去了友情和所有的钱财，终日在家酗酒，甚至发酒疯将家里乱砸一通。最黑暗的时期是父亲的到来，默默地拯救了他。 성수도 다 배치하고 그 천주교에서 이렇게 다 받아온 이제 뭐 성모 마리아상이라든지 그림이라든지 이런 게 각 방마다 붙어 있어. 그런 신앙의 어떤 힘으로라도 얘가 혹시나 다시 그런 데 빠질 것 같은 아버지의 아버님 다 갖다 놓으셨군요. 네. 아버지께 손수 성당에 가셔가지고 다 받아오셔가지고. 也许正是经历了诸多不易，李准基才会20年如一日地做身材管理，珍惜自己的演员身份吧。